7年前，出现了这样一部特立独行的科幻片，它不仅打破了科幻界的圣经机器人3定律，还用一场有如神来之笔的结局，颠覆性的开启了人工智能和机器人电影的新格局。几年后，南非的约翰内斯堡变成了一座极度危险的城市，每天都有最少300起的谋杀案和暴力袭击事件在这里发生。黑暗势力的猖獗让当地警方死伤惨重，就连社会秩序也到了崩溃的边缘。但这一切却都在这一天被改变。当地一家大型机器人公司研发出了一款执法机器人，机器人完全由设定好的程序所控制，加上中国制造的硬件设施的保护下，当地的黑暗势力迎来了史上最大的噩梦。犯罪率暴跌的同时，也让这家公司赚得盆满钵满。这天，警局得知一伙黑帮分子正在进行非法交易，他们迅速派出机器人小队进行搜捕的同时，交易的黑帮大佬看到自己的货物被严重损坏，恼羞成怒的他给了运送货物的杀马特3人组2个选择：要么7天之内赔